大家好，我是司机。今天我们清理换气扇的时候啊，发现一个问题啊，就是这个清完枫叶以后啊，噪音很大。那么我找到了一个解决的办法啊，给大家分享一下。本来呢，我是想把这个东西啊，是给它清理一下，就是简单清理一下啊。我们这个网，然后呢，还有这里边这个枫叶扇叶啊，都给它清一下。结果清完以后呢，发现这个原本是没有噪音的，发现这个现在清完以后的噪音很大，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啊。听到了吧？就吱这种声音啊。平时不在意还好，但是仔细听多了以后，就感觉哎呀，接受不了，很难受。所以呢，我们今天呢就把这个东西啊给它修一下，让它一点噪音都没有啊。修的话呢，我初步判断一下啊，可能是这个位置，就是它这个电机的这个轴啊，电机这个轴和这个枫叶啊，它摩擦不好，然后呢，听，对吧？它可能是这个地方呢有问题，但是我用了这个 WD-40啊，给它润滑以后呢，发现没有什么很明显的改观，没有明显改观以后呢，我们可能要费点劲儿的啊。要把这个电机啊给它拿出来，看看里边这个电机芯儿是不是脏了或者怎么样啊。所以现在我们第一步呢要把它拆掉。拆掉的时候呢，拆的话从里边拆啊，看看这个黑色的点了吧？这个呢是要用32/3寸的这个 Hicks 去拆它，就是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然后插在这个位置。给它拆就行了啊！先把这个枫叶给它拆掉，拆完以后呢，我们把电机给拿出来。现在这个枫扇叶啊已经拿掉了啊，就是这个位置。其实很简单啊，就用这个把它拆掉就行了。拆掉以后呢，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是电机的轴，然后呢这边有2颗螺丝，把这2颗螺丝拿掉以后呢，这个电机啊就能拿下来了。这个2个螺丝是固定这个电机的。那么这边还有2根扎带，把扎带剪掉，把它拿下来，然后从后盖把它打开啊，就可以了。现在呢，就是把这个2个螺丝啊拿掉了，然后扎带也给剪掉了，这就很容易就拿下来了啊。拿下来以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就是我们要拆的这个电机啊，把这2个螺丝打开，打开以后呢，看看里边是脏了还是怎么样了。电机现在已经拆掉了，可以看到啊，里边很脏啊，全是这种铁屑啊、积碳啊什么的啊，很脏。那么我们拿刷子给它清一下，太脏了。我是找了个刷子，然后还有个盒，这样呢一会儿扫的时候呢，不会扫的这个桌上都是啊。因为这个我发现它应该是这个不知道是铁屑还是什么，很难清洗的话也挺费劲的。我刚才洗了一下手，并没有把它洗干净，所以保险起见啊，还是用刷子给它去处理一下啊，这样就比较好。好了，现在我们就把这个清理干净了啊。清理干净以后呢，把它给装回去。其实这个电机结构很简单啊，这是个有刷电机啊，就是我小时候玩过那个四驱车呀，不知道你们玩过没有？它就是经常要拆这个，我们叫马达嘛，马达里边也是自己去缠这个铜芯啊什么的，自己去改装啊，增加转速啊，增加它功率。那么其实就把它装回去就行了，很简单的。把它装好了啊，装好以后呢，再给它放回去就行了。盖子打开了。这电机应该是，我不知道你们听得到啊，只有这种很小的声音。那么要把电给它断了，然后把它装回去就行了。我们把这个马达呀，这个电机又给它装回去了。装回去以后呢，不着急把这个扇叶啊给它装回去啊，
因为我发现这个扇叶现在又脏了，之前擦的已经擦了也没多久，擦了也就一周一两周吧，现在又脏了，又脏了以后我们把它洗一下，然后水槽里边直接用这个棉擦像刷碗一样给它刷一下。现在给它洗了一下，感觉这个舒服多了啊！虽然不能说像新的一样，但是还是干净了不少。其实这个我觉得应该在洗碗机里边洗，应该效果是最好的。那么现在咱们因为在车上嘛，就没有洗碗机，反正是就这样了然后现在可以把这个风扇呢给它装回去了。清洗过的风扇已经装回来了。然后现在是见证奇迹的时候，我们把电源给它打开，打开，断电了，这是开，好。没有声音了，吱吱声没有了，对吧？现在这个声音就很干净啊，只有枫叶转的声音。然后我们把它档位降低，好了，现在这个吱吱声没有了，很舒服啊。我相信呢，咱们这个房车上因为在美国呀，这个 Maxair 的这个风扇呢，不管是4500K 还是7500K 在美国应该占了差不多80%的这个市场份额。那么大家可能多多少少都会遇到这种问题。如果也有这种类似的这种吱吱吱吱吱的这种声音或者说有其他的这种异响的话，不妨呢也试一下我的这种办法。如果能帮到大家呢，我也挺开心的啊。感谢大家的观看，我是司机，我们下期再见，拜拜。